啊是在地新闻要提醒咱的乡亲时代，暗时啊，若伫厝内底看电视，上好是头前门、后壁门拢爱锁起来。高雄凤山一户人家厝，暗时啊9点外，互一个歹徒举刀闯入去抢劫。当时伫1楼咧看电视的厝主翁仔某，随着为落地啊摕出着1000块，互这个抢匪，但是抢匪嫌伤少，啊厝主就甲骗讲要去伫2楼摕钱互伊，就趁去伫2楼时阵。 赶紧打电话来报警，因为这派出所离这个人家厝只200公尺远，这个警察快速赶到位，当场把这个抢匪抓起来。直接看电视啊，伊都有表现啊，是这个比较多咯。我要抢票。讲到迄当阵，可能是安怎想，就是想无会有人走来抢劫。 就拿1000块打发他，他说太少，要我拿多一点哦。如果就讲啊，无我来过催安尼。互伊1000块也无够，可能是认真落来，行去楼顶摕钱，嘛趁机会打电话报警。3月7日暗时9点外，歹人来到凤山区的中华商场，迄当阵可能是因兜后门无关，歹人就为巷仔内底走入去，尾啊可能是落去楼骹，互对方两枪。警察嘛赶过来抓人，不过这件抢案，互隔壁的人都唔敢相信。后面比较暗啦，夜间没有人在走动。 刚抢劫的是这个63岁查甫人，犯案迄天下知影，才因为抢下厝在案件红放出来，想到暗时啊，搁犯案。他要表示他肚子饿啊，因为当初没有钱吃东西啊，所以说才会作案啊。无钱食饭，就想空做歹囝。到在派出所离现场才200公尺，警察3分钟赶过来，嘛甲人押起来上班。